欢喜，快呀快呀，茉莉呀，紧啦！快，终于在我的五日好生去吧。安顺，奉天神谕，奉地就业，查一四同八人，朝天献礼，从五国宝，招赦其君，催送大罪，今日同事埋伏，进勇为奴，命同八人，应托六之天，天赐。你呀、啊，朝廷那时候有献命，俺完全不听，你又加死罪。江河以来，爱不服，我为面见圣上。要不，你要控制不顺。哼，俺也莫给，俺给万岁。来人呐！是。唐伯虎，控制不顺，是九天战犯。你。这下我如何是好？莫问同为本，只有提起。
手机士兵回来了，让你先看起来。嗯。送有令，上门封锁，做那偷门分，我分去投诉上门外。遵命。杨元，上门封锁，连你出唔去了。上门封锁，通出去了。重伤，不宜你我告犯上父。爱去引开士兵，甚至就做得要撵你开了，永远不可。你那冒充啊，一天为本作晋江为奴，一生人都从来爱娘扮元心，让你为爱牺牲。上马街呀，咱们的话就要来唔差了呀。公啊，小子，加加。你给你杀神上救，请恕我一拜，小姐不可。小姐，你要记得，出了山，往东出出行，就走会到永留境。我给我看你给骗，我给父母会照顾你。杨元，你会报仇啊？小姐，你不是担心我，做奴婢该对我来讲也无嘛该呀。俩骗好冲用你，加工一看。小姐，你想空气乱了？你黑骂啥？用威低料？我就会你的外情给你是太明千金，痛脉粉啊！痛脉粉，坐起来。
随地公主爱重年，重年入罪已是假。前帅用石拳封赵进军，才攻门外后见，抢地入见。遵命，请用探影一见。太冲旧作业。杨太爷回来了，请坐，多谢千岁。杨太爷啊，你可得身上走你回宫，为了何事啊？彩霞不敌，正想爱请教千岁个啊。哎呀，恭喜太爷！恭喜太爷呐！这救灾复命，太公必胜，喜庆何来呀？哈哈哈！杨太爷呐！救灾复命多劳苦，太公必胜，太喜福。Oh, man.
糊涂，唐氏妹夫做匈奴，哈、啊，匈奴受尽终身苦，不可终日长年苦。我父在朝忠心苦，崔公之才为何故？妹分幼年为匈奴，丹风千岁盖云雾。当初见朝廷贤明，却从无不报啊，还招你为谁？气绝不顾，站上那崔庄大崔，怎么任他自裁？那同外夫进宫为奴，终身受罪。千岁呀，乃以同外夫听请才贤，朝廷贤明在后，我父给陆林家从。不不，此崔是才是冤枉的啊！哎，杨太爷啊，杨太爷，这此案是奉上亲自审听呢，岂容你爱审下悔你啊？这所委托嘛，事过境迁，寻常事，何必再提个于师傅呢？给你呀，那给娘亲公主做驸马，给我呀，南浦的一条马街路，你呀，想看哪？是呢。
枪兵啊！哈！小女一打风房子，叫太师给四大爷封房子，翻地封房，不怕王人也会吃。奈何你不生你儿子，不问风风雨雨，才兄弟拥抱富贵能不高，正此兄弟用战死。岂有此理，岂有此理，岂有此理！竟敢小爱不敌银子，这个妇女至少咋个黑内死？且说。亲爱圣言强言了，哼，咋个？那一言丢地，岂容易跳出空言来放肆？千岁呀，哼，我已没分别父母，自从把头子害苦，再有亏意将一步。谢君甘愿一命为英主，哎呀，谁都唔讲哦。